各位硕大家好，欢迎继续做客老齐的读书圈。今天呢，我们继续来讲投资的心理学问题啊。那么我们总说一句话，叫做投资 50% 看心态， 30% 看技能， 20% 呢才是你所学到的知识。大部分人从知识过渡到技能，可能都要耗费毕生的时间，更不要说投资的至高境界心态了。其实投资一点都不困难，长期市场就是缓慢向上生长的，我们买的基金 90% 也都能够赚到最后的收益。但为什么 90% 的人却在这样的市场中赔到钱了呢？说到底就是你的心态所拖累的。不信你可以去做做模拟交易试试啊。那么在模拟交易的时候， 90% 的人其实都是可以赚钱的，甚至赚到很多钱。但是一旦到真金白银投入市场，那就完全不是一回事了。今天我们找来一本书，叫做《通向成功的交易心理学》，作者是史蒂夫·沃德，是专门从事金融行业培训和咨询服务的，专门为那些基金经理、投资人士提供心理辅导。这本书会帮助我们梳理投资中的心理问题，让你知道到底自己哪些心态出了问题，又该如何的获得抚慰。有人评价，这是一本可以让交易者提升幸福感的书，一旦幸福了，交易呢就很容易做好了。我们先来看第一部分，该如何让心态刀枪不入，不被情绪所困扰。很多时候人都会产生负面情绪啊，那么这些情绪我们明知道它于事无补，但是又会让我们很闹心。特别是在投资当中，负面情绪通常都会向我们传递恐惧，最后让你在底部交枪投降，被市场扫地出门，造成永久性的损失。来求助作者的投资者很多呢，都是做得不错的交易员，他们希望继续保持这种交易水准，甚至上一个新台阶。也有那种因为市场压力让自己的交易业绩停滞不前，甚至是一落千丈的，这个可能是资产管理行业的一个通病，在2021年就非常的明显。交银新生活力的明星基金经理杨浩啊，在这一年就爆出了抑郁症，华夏回报的基金经理蔡向阳更是意外身亡，都是因为压力过大所导致的。老齐认为，很多的明星基金经理在这一年的业绩都是表现不佳的，个人状态也是极差，甚至很多人都产生了厌世的想法。如果不能够把自己的心态问题给调整好，那么很可能你是走不出这种黑暗的，自然也就无法再去迎接光明。甚至有的基金经理因为没有扛住压力而调整了自己的风格，最后呢是左右挨耳光。所以坚守是一种能力，这种能力始于你的心态，需要你对自己的投资风格和逻辑有强烈的信仰才行，不能一遇到下跌自己就慌得一逼，反之也是一样啊。稍微有点利润，很多人呢都想着落袋为安，不能让利润长期奔跑，这其实也是十分有害的。你没有在牛市里面吃到足够多的收益，那么在熊市里面你自然也就没有防守的底气了，最后一步错就变成了步步惊心。那么怎么才能让我们的心态刀枪不入呢？作者提到了四大基石：心理学、哲学、生理学和实用主义。我们先来看看心理学啊，包括决策科学、行为金融学、绩效心理学、认知科学等等，主要包括了这么几个要素：一、践行，也就是啊要有明确的目标感；二、控制，以个人的心理控制点为中心；三、挑战，视改变为成长机会；四呢是自信啊，感觉你能够应对困难和挫折。而生理学也分为四个方面：一、通过呼吸和心率的变化发现身体正在发生变化；二、当压力需要调节面对压力时候的反应；三、学习一些策略来提升面对压力时候的生理人性；四、管理压力与恢复的平衡，减少疲劳，让自己长时间保持高水准的状态。而在哲学方面呢，作者也提到了斯多格主义啊，说白了就是让大家居安思危，把最坏的事情都想在前面，然后保持平常心，控制自己的情绪。他这本书呢，就是把斯多格主义啊转化为现代文学，希望帮助人们将劣势转化为优势，提升应对生活困难的能力。如果你不能够控制某件事，那么你就要去学着接受它。每个人都要学着对自己的行为负责，在投资当中呢，这一点非常有价值。至于实用主义方面，也有很多的技巧和策略可以帮助我们具体的应用。作者说，跑步的理论你可以学习一万遍，但是要想实打实的提升跑步水平，那你就得迈开你的双腿，采取行动去进行锻炼。如果只学习不练习的话，那么其实你学再多东西啊，也是没有多少用处的。随着时间的流逝，我们就会逐渐的忘记那些知识，而能留存在你心里的只有那些经过反复练习的技能而已。比如你很长时间不开车，那么拿起方向盘也照样能够正常驾驶，很多年你不去游泳也照样不会沉底儿。但练习这些技能的时候啊，你可能要付出很大的代价，投资也是如此。知识上升为技能需要反复的刻意练习，而技能上升到心态更是需要惨无人道的反复锻炼，我们叫做练心术。
你才能够最后达到知行合一的境界。之前我们给大家讲过王阳明和稻盛和夫的故事啊，这种心学大师知行合一的人其实都经历过一段非常凄惨的时期。王阳明最后是龙场悟道，而稻盛和夫呢是在那个破旧工厂里面想走也走不掉，最后呢就把自己磨练出来了。其实逆境啊才是我们练心的最好时机，顺境你是完全感觉不到的。我们再来看看交易到底是什么。如果你能够在交易大厅感受一下气氛，就会明显体会这种感觉。一天之内你会经历过无数次的高潮到低谷，在交易当中我们总要在不确定性之下做出承担风险的决策。风险和不确定性呢，都是压力的来源，它们都能够激活人体神经系统中的压力反应。越是不确定的环境，大脑的正常运转就越是会受到阻碍。人的天性偏爱舒适、确定和熟悉感的环境，追求掌控力，而投资者、交易员则完全在一个反人性的状态下生活工作。对任何的单次交易，其实我们都没有掌控力，任何后果都有可能发生。大多数投资者也都会在信息不充分、时间不充裕的情况下做出那个决策，这些呢都会让你付出额外的认知和情绪成本。比如面对普通投资者的赎回压力，渠道方一般都会给基金公司更大的压力，而基金公司呢则会把这种压力施加给基金经理，短时间内无法改善他的业绩，那么有些人可能就会面临被开除或者失业的风险。所以有人就形容这个行业，就是你盈利的时候它就是世界上最美妙的工作，但是当你亏损的时候那就是最糟糕的地狱。高潮和低谷是投资者的标配，而且转换的会相当的快速，除非你对这些投资业绩完全不在乎，否则很难发挥出最佳水平。那么怎么才能够不在乎呢？其实不少人都有过这样的经历，那些为你赢得更多回报率的基金啊，那么往往都是你没有重仓的，有的只买过几百块钱，后来压根就给忘了，结果收益率翻了好几倍。而基金公司也是一样，旗下好多的基金，有的小基金呢就是为了占坑用的，规模几千万，亏就亏了。但往往这种基金具备极强的业绩爆发力，比如2021年的王牌基金前海开源公用事业，去年这时候它一共才几千万的规模，而到了2021年底就已经接近了200亿的规模了，业绩收益率更是一年翻了一倍多。但这么大的规模就已经变成王牌基金了，要想再翻倍估计就极度困难了，基金经理的心态也会发生明显的变化。当投资者发生盈利和亏损之后，他的心理学变化就肯定不一样了。先说大脑，盈利之后寻求奖励的脑回路就被激活，而亏损之后回避风险的脑回路被激活。也就是说啊，越是赚钱就越是激进，越是亏损呢则越会保守。情绪也是一样，盈利是兴奋，而亏损是恐惧，分别感知快乐和痛苦，最后结果就是盈利产生过度自信，而亏损呢则产生过度悲观。其实从我们的知识星球粉丝群里面就能够看出来这些情绪的变化。一旦市场出现一波上涨，那么很多人就会跳出来晒收益，而一旦市场长时间不涨，甚至一波明显的下挫之后，那么就会有人跳出来骂基金经理、骂老齐。这其实呢就是交易心理的起伏不定，这些情绪其实也让自己产生了很大的压力，最后反噬我们的投资收益。你以为骂街是发泄情绪，它显然并不是的。你越是骂街就越是难以用深度理性来思考问题，越是骂街呢情绪也就会越上头，骂街骂到最后干脆就是情绪来指导投资了。所以我们要想学会理性思考，先要把你的情绪摆正，情绪在亢奋之中你是不可能会产生理性的。所以老齐并不是怕你们骂我，而是你们发泄情绪不满之后对自己的投资一点好处都没有。作者提出一个问题，猜硬币正反面啊，猜错了亏100，如果猜对了那奖励多少你才愿意玩这个游戏呢？大多数人的回答就是101到300之间，高频交易者认为101就有的玩了。而如果想做稳妥交易或者趋势交易的，得有2倍、3倍的收益才愿意去玩。那么这个实验又能告诉我们什么做投资的道理呢？咱们明天接着来讲吧。各位书友大家好，欢迎来到知识星球老齐的读书圈。今天呢我们继续来讲这本书《通向成功的交易心理学》。昨天我们再次讲到了扔硬币这个游戏，不同的投资者对于盈利的要求不同，高频交易者呢只要有一点点胜算就愿意去做，而趋势交易者要有1倍的空间才愿意参与。但其实呢这就是我们的心态，由于人性中的损失厌恶心理，我们赚2块钱的快乐才能抵消1块钱的损失，所以你不赔不赚并不能让你保持心态平和。这点呢大家肯定都有体会，2021年这一年我们的几个组合基本上没赚钱，但也没亏钱。
但大家的反应却是都不满意。其实它就是这个道理，我们大脑中天然的会对负面事件给予更多的关注，这也是媒体业务生存的基础。做那些负面报道远比那些歌功颂德的正面报道关注的人要更多。作者说，交易更像是摔跤而不是跳舞，会有人把你举起来重重的摔在地上，也会有人扼住你的咽喉逼你就范。那么我们该怎么办？我们要建立一道内在防线，不能够回避这些压力，而是要努力的去适用这种低谷期。你只有经历过这些低谷时刻，才能够真正的去感知这种恐惧，经历过了你才能够生死看淡。大树呢，无法自己长出强大的根系，除非强风在撼动它，拉扯和摇晃，才能够让它的根越扎越紧，越扎越深。所以磨练对人的成长是十分有利的。没有龙场的绝境，王阳明估计也不可能悟道。投资也是一样，你没有经历过那些至暗时刻，就永远体会不到那种心态。但凡跟着老齐在2018年定投创业板，2019年逆势投资猪周期，2020年底又去逆势做多原油的小伙伴啊，在2021年心态都会保持得很平稳。只要你通过正确的方法度过了一次绝境，那么其实你很多心态上的问题就能够迎刃而解。有一位基金经理曾经告诉老齐啊，啥叫成长，就是你在这上面赔过钱，但是扛过来了，这就是真正的成长。否则你明白多少大道理，那也是没有什么用的。我们无法控制事件本身，但是我们能控制自己对于事件的态度。没有一件事儿在本质上是灾难性的，即便是死亡，只有我们在害怕它的时候才会显得很糟糕。啥意思？就是说啊，那些糟糕的感受其实本质都没有那么糟糕，只是我们把它想象的很糟糕而已。所以思维方式的不同就是人和人的本质区别。要想让自己变得内心强大起来，你需要反复的对自己进行压力测试。作者呢，举了《自控力》这本书里的一个例子，那些感知到高压力并且相信压力对身体健康有害的人，提早死亡的可能性提升了大概 43%。 相比之下，同样感知高压力但是呢不认为压力对身体有害的人，死亡风险反而竟是最低的，比那些没有压力的人甚至还要低。这个调查也就质疑了那些压力本身就是有害的这一理念啊。那么压力本身并不是问题所在，而是你怎么看待压力才是问题。你总觉得自己累得快要死了，烦得快要死了，那么你可能真的就要死了。还有一个试验，演讲者将遭遇非常严厉的负面反馈啊，也就是说会被评委们骂得很惨，骂得体无完肤。但是呢，有一部分参与实验的人会被提前告知，他们将遭遇到一场重要的压力测试，也就是说提前告诉你你会挨骂，这是我们测试的一部分。而另外一部分人呢，则完全不知道。最后结果就显示，提前告知负面信息的人能够完全正常发挥出水平，他们承受的压力也很小。所以同样都是被恶毒语言攻击，你知道这是一场测试，心态呢就会平和很多，而你完全不知道的情况之下，那么压力就会很大。那么在投资中其实我们也是一样，有些事如果你提早就知道了，比如老齐，我早就知道让你们逆势布局，然后会有人亏得熬不住，最后就会跑到这里来骂我，那我其实就没啥压力，因为我预判了你的预判。相反，如果我没这个准备，比如一些压根就没做过投资的人，那么他们的心理压力肯定是可想而知的。有一本书叫做《黑匣子思维》，里面呢讨论了失败在成功中的作用。医药业和航空行业完全不同，医药行业呢错误很少曝光，可能是怕人家维权，所以医药行业总是在犯同样的错误，不能够吸取教训。而航空业则完全采取了更加开放的态度，所以航空的安全性却在不断的提升。你对错误采取了什么样的态度，其实呢就决定了未来的结果。从错误中吸取教训，不断的提升自己是非常重要的。桥水达里欧就说过啊，积极应对错误是提升交易水平的关键。我们无法杜绝那些错误，但是却可以避免犯下同样的错误，造成一遍又一遍的损失。斯多格主义认为，挑战和挫折注定是生活中的一部分，也是提升自我的契机，这是一个重要的哲学思想。他把失败和困难看成是道路本身啊。老齐也有一个习惯，无论我再艰难，也要多往好的方向去想想，这件事产生了哪些积极影响啊？比如遇到了坏人，遇到了损失之后啊，那么我就会想，花这点钱认识了一个人的品性，值得啊！让问题提早暴露，是帮助自己挽回了更大的损失。当然，也不能完全用阿 Q 精神，还要总结的。这次错误我到底错在了哪儿？在自己身上找到1234点明显的失误。
作者呢也提出了三个步骤，一，将亏损、错误、挫折看成是学习的机会，二，写下你此时此刻的想法和感受，三，写下你从这个损失当中吸取的经验，以及未来将采取哪些措施避免这个错误再次发生。这么做完之后啊，就会将坏事变成好事。作者原来是给运动员做心理辅导和按摩的啊。那么每当运动员在重大比赛之前会感到非常的焦虑，尤其是那种排位很高啊，大家看起来很好的运动员，他们更是背负了巨大的压力，似乎你赢得比赛那是顺理成章，而一旦输掉那就是万劫不复，会被人嘲笑。但其实专业之间的对抗呢，很少赢得那么容易，总有意外发生。很多运动员在跟自己水平差不多的选手过招的时候，会千方百计的躲避这种挑战，看似减轻了焦虑，但长期来看啊，他们却丧失了和强劲的对手切磋的机会。作者经常鼓励这些运动员说，比赛并不是完全等于竞技啊。那么原本的意思呢，就是一起求得更好的结果，所以别把胜负挂在心上，高水平的竞技才能够让运动员们提高技艺，磨练技能，锻炼心态，所以你必须习惯于这种高强度的对抗，也只有这种对手的出现啊，你才能够一直保持很好的竞技状态，而如果你总选择去逃避的话，那么就永远得不到提高。其实呢，中国足球就是一个最好的例子，说外援挤占了中国球员的发展空间，然后呢限制了外援，加强了 U23 球员的上场时间啊，结果怎么样，是越来越差劲，下滑的速度超乎你的想象，没有强力外援，那么中超的对抗强度会进一步降低。所以你看到在国际赛场上，我们的球员总是慢人家一拍。老齐呢其实一直主张，不但不应该限制外援，还应该增加外援的名额，中超能上6名外援是最好的，那么比赛节奏一下它就快起来了。你要培养年轻球员，可以到中甲、中乙去培养，次级别联赛可以限制外援人数，但是顶级联赛必须要让它激烈起来，形成强练兵模式，否则你到国际赛场上就一定会被人家锤到爆，因为啊，你根本就没见过这么快的攻防转换节奏。所以这就是你怎么看待压力的问题，你到底想不想提高自己，还是只想自娱自乐。投资也是如此，不要怕波动啊，更不要回避波动，要让自己习惯这种波动思维。在黑天鹅那本书里面，塔勒布就说过，平常如果你要是拒绝波动，凡事都图安稳，那么可能就是一次毁灭性的打击了。比如那些习惯于考公务员，习惯于在国企事业单位里面待着的人啊，一旦他们中年失业，很可能就是永久性失业，你发现自己已经啥都不会，啥都干不了了，完全跟不上时代了。而在民营企业，像那些互联网行业当中，经常会换工作、跳槽、偶尔失业，这都问题不太大，因为他们始终保持着强大的竞争力。所以话又说回来，能力才是你生活稳定的基础，而工作不是。作者说啊，光有动机还是不够的，动机呢仅仅是对成功的渴望，而践行才是让你实际成功所需要的行动。动机只是一种感受，虽然呢它的存在激发出了能量让你采取行动，但是呢它很不稳定，来得快去得也快，如果只靠动机去做交易的话，那么你可能会受到情绪的影响非常大，一旦亏损，那么负面情绪立马就会占据你的头脑，造成你的动机不足，你就很难再做出什么正确的行动了。而只有那些成熟的交易员，在内部想法负面、情绪又焦虑的时候，还能够仍然采取正确有效的交易行动。很多人可能并不理解，其实老齐啊经常说一句话，叫做没有人是被下跌跌跑的，而都是被市场的负面消息所吓跑的。也就是说啊，在市场底部的时候，一系列的负面消息出来，那么你一定有1000种理由啊，放弃你的交易策略，拒绝再进行坚持，这其实都是因为你的内心心态已经被打穿了。明天我们再来讲讲该如何从动机到践行，咱们明天再见。各位书友大家好，欢迎继续做客老齐的读书圈。今天呢，我们继续来讲这本书《通向成功的交易心理学》。践行是一种长期有效的东西，它无视动机的存在，无视你的感受，只需要你在当下采取有效的行动。行动在先是原因，而感受在后是后果。啥意思？说的呢比较绕，老齐给你翻译一下，就是要让你的行动建立在一套机械的行为之上，而完全可以不经过你的大脑，那么你就不会产生任何的心理问题。比如开车的时候，有些司机呢没经过严格的训练，遇到危险总是第一时间去猛打方向盘，甚至还有人会把油门当成刹车，但是老司机应该会有这种应激反应，第一时间那肯定是去踩刹车的。经过反复的练习之后，他是不需要经过大脑思考的，已经形成了肌肉记忆，他自然就能够杜绝那种贪婪和恐惧。如果你是一个运动员，你就知道训练呢是有一套严格的方法和流程的，
甚至对于饮食都要给予非常严格的限制，甚至有的人一辈子都只能吃鸡肉和牛肉，其他的东西都不能够碰。这在体育圈啊叫做自律，你足够自律，足够坚持，才能够延长你的运动寿命。我们也看到了很多天才如流星般陨落啊，最后呢总结起来基本上就是不够自律或者是伤病，有的呢是大量饮酒造成自己竞技状态是大幅下滑。在投资中我们也是如此，你能否长期自律和坚持，不碰那些短期的诱惑，这决定了你的投资生涯是否长久。不光是我们要在低谷中能够扛住揍啊，有的时候呢也要求我们在诱惑中能够不为所动，只去赚自己策略内的钱，以及赚自己看得懂的钱。我们经常说止盈止损策略就是纪律，比如呢老齐总是说啊，在市场进入泡沫期之后，你可以用固比均线做动态止盈，或者是最高点回撤 8% 来动态止盈。一旦上涨冲高回落跌破了这条线之后，那么无论后面会怎么样就要尽快的离开市场。很多人啊都知道这个策略，但是呢却根本执行不下去。有人说了，那跌下去之后它很快又涨起来了，而且后面还涨了很多，那么你就错过了 30% 以上的回报了。但是老齐回答，错过就错过了，我的交易系统就是在这里止盈退出。你这次可以为了 30% 以上的回报拒绝止盈，那下次可能就直接套你一个 50%-60%。 所以长期下来啊，你才会明白止盈策略的关键作用，它可以确保你能在一波行情当中全身而退。你要是为了一些短期的诱惑而放弃坚持，那么就相当于养成了一个赔钱的坏习惯。这个坏习惯一次两次其实看起来并不致命，但是长此以往啊，就会让你万劫不复了。这其实跟很多人说的偶尔抽一袋烟啊，或者是喝一次酒是没事的，甚至还很快乐，他们是一个道理。我们要想做得成功的投资啊，就要主动的去承担这种不适感。确实少赚 30% 个人会感到很难受，但是这就是成功投资路上必要的损耗。只有躲过了这些诱惑，你才能够更快的到达你的终点。要让你的思想和心态坚定不移，你必须要回答一个答案，那就是你为什么要做投资，要做交易。每当你投资不顺畅的时候，就要清晰的说出这个答案。这其实呢就是你的价值观的体现。越到困难的时候啊，其实价值观的作用就越会明显。从根本上来说，所谓毅力就是让你长期采取的一贯的坚定行动的动机，这也是老齐所说的所谓内功。你在连续读书之后，连续接受洗脑之后啊，就会形成这种强大的价值观。如果没有这些价值观做支撑，那你是不可能拥有这些内功的。而一旦遭遇到这些沟沟坎坎，很容易就会不坚定，然后呢被市场清扫出局，我们叫做翻车。总之呢，你的决心越强大，自律水平越高，你就越是有毅力。其实呢不光体现在投资方面，生活中的方方面面也都是这种反应。如果一个人一事无成，干啥都是三分钟热乎气儿，那么这种价值观啊，他也不可能会获得投资上的成功。所以培养自己伟大的品格，可以先从我们身边的小事做起。比如有人说，老齐你的努力其实都是装出来的，这点我承认，我一开始有装努力的成分，但是装了几年之后，你就会发现装努力啊和真努力已经没有界限了。所以有本事你就装一辈子，但其实大部分人装几个月他就露馅了。有些人呢想到老齐这里工作，一开始就会装的不为钱啊，那么但是装几个月之后，他反而成了那个对钱最为斤斤计较的人。正所谓日久见人心，所以老齐总结，看人根本就看不准，你就得试。就像郭德纲所说的，你不是想学相声吗？那先去喂狗擦桌子，折磨你几年之后还能留下来的，才说明你有这个毅力。我们反过来说，有些变态的老板折磨你，其实很可能是他在用压力考察你，看看你的品性到底是否值得重用。如果你经不住考验啊，自然也就无缘这种成功了。老齐当年能走上这条路啊，也是我们的老板交给我一个巨大的任务，就是每天去做宏观经济数据分享以及读书笔记的分享。我讲了大半年的时间，甚至周六周日也不停歇，于是这才打动了老板，开始带着我一起做一些投资项目，了解一些交易的内幕。所以呢，世界上没有无缘无故的爱，你要好好想想你到底用什么打动你的老板。打动不了老板，那你凭啥升职加薪得到重用呢？价值观呢，是你一切行动的基础。理清你的价值观啊，也就是什么对你真正重要，这是你短期自律和长期坚定行动的基础。所以对于一个交易员来说，你也必须把价值观先想清楚，而且这个价值观是深入人心的，刻在每个人骨子里的，并不仅限于贴在墙上的那些大字报。有些企业其实把更多的价值观都写在了墙上，比如什么自强不息、贴近客户等等，但其实每个人心里啊想的东西都完全不一样。作者呢，希望每个投资者都可以在一张纸上写下来：一，你想成为怎样的交易员？二，你想在交易中
体现哪些方面的优势和行动的品质。三，在交易或者交易以外的世界，谁是你的榜样？你最欣赏他们哪些方面的优势和品质？这三个问题啊，其实都很关键啊，就是让你逐步的描绘出自己的价值观的步骤。大家不要小看偶像这个作用啊，其实偶像呢，是对你价值观具体的体现，以及人生目标的具象化。所以那些什么青春偶像、小鲜肉，其实真是害人不浅。青少年呢，不知道从他们身上能够学到什么东西，得到什么好的品质。我们还是要找一个人生方向的偶像。那么你在十年之后想成为谁，这个目标呢，其实是很重要的。甚至人生偶像是可以阶段性的，当你达到自己的目标之后啊，就可以寻找下一个偶像。斯坦福大学有个研究，一组学生要求记录他们的价值观以及这一天的活动如何反映他们这个价值观，而另外一组学生呢，只要求记录三件美好的事，结果表明记录价值观的这一组积极效果是明显的，而记录价值观是非常有效的一种心理干预，短期能够有效提升掌控感和心理的健康程度。所以作者强烈建议，哪怕每天仅仅花上十分钟时间写写自己的价值观，也会大有好处。其实啊，咱们中国人更方便一些啊，很多老板在办公桌上基本上都会摆上笔墨纸砚，一遇到什么烦心事就会提笔写上那么几个字，把价值观给他写下来。这样呢，对于自己的行为干预也是一种很有效的作用。老齐其实也是一样，每天早上我起来的问候语啊，其实就是价值观的强化。每天呢，我也会给自己做着思想按摩，比如随便说几个，像什么投资中的价值观啊，那么动得越多错得越多，一定要避免买得太贵买得太早。投资呢，就如同春种夏长秋收冬藏，好基金是买跌不买涨的，定投就要止盈不止损，贪婪始于恐惧，而恐惧更是始于贪婪。这些东西你反反复复的自我强化，没事就叨唠叨唠啊，那么甚至放一张照片在你的办公桌上，时刻提醒自己，才能够深入你的骨髓。斯多葛派的哲学思想有一句话翻译过来也比较有意思，说的是每一时刻都要活出最好的自己，当下要做到最好的自己。这其实呢，也是一直老齐所强调的啊，但行好事，莫问前程，不要管任何其他意外的因素，只问你当下该不该这么做。这是一种知行合一的重要逻辑，不要去找任何的借口。其实呢，你心里知道该怎么做，越是在压迫之下，我们就越要向内心去寻找。这个内心呢，就是在你心底反复强调的那个价值观。在市场中，我们会时刻感受到风险和威胁，而我们的大脑呢，却是最不喜欢风险这些东西的。我们需要迅速的去做出评估，这对于我们来说是个威胁吗？啊，这个威胁会造成多大的风险呢？你是否有足够的资源去应对这个损失？在我们从事交易之前，你要把这些损失都想好了。我们叫做不谋胜先谋败，先把最差的情况你都想清楚了，那么这样当风险发生的时候，你至少不会是手足无措，而且因为之前心里有过准备，不容易打穿你的心理防线。每个人能承担的风险都是有极限的，有些人能承担 5% 的损失，他就已经开始慌得一逼了，但有些人则能承担 50% 的回撤。所以啊，承担风险能力的不同，也就决定了他所采取的策略会完全不同。如果你承担的风险已经超出了你自身能承受的极限，那么肯定会让你的动作变形，就没办法再去执行你原来既定的策略了。那么明天我们接着来讲该如何有效的管理你的风险，咱们明天再见。各位书友大家好，欢迎继续做客老齐的读书圈。今天呢，我们继续来讲这本书《通向成功的交易心理学》。昨天我们说到了，要学会管理自己的风险，让风险敞口在自己的可承受范围之内。这种风险呢，就是对于自己的压力，就跟体育比赛是一样的，你在高强度高压力之下是很难发挥出自己应有的水平的。中国男足为啥一停球就好几米远？不是他们技术不行，在平常训练的时候呢，他们也能够把球停得很好，只是在高强度高压力之下，让心理产生了一定的变化，技术动作变形了而已，所以感觉很菜一样啊。那么甚至感觉都不如我们这些看球的。但是你跟这些国脚踢踢比赛，你就知道了，专业和业余的强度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这帮专业选手，别看在国际赛场上一个个跟呆若木鸡一样，但回到野球场上也照样是梅西一样的存在。这就是专业和业余的区别。同样道理，投资上其实专业选手和业余选手之间的差距也是极大的，只是你们
们感觉这些东西很容易，所以产生了错觉而已。包括价值分析、逻辑推演、风险控制、仓位控制，专业机构呢都有严格的系统要求，而这些散户其实压根儿就不知道。换句话说，一旦市场开始大幅波动，人家做过价值分析的心里是有底的，而你跟风去买的那肯定是慌得一逼的。于是有人就抬杠了，说也有基金经理扛不住这些压力而调仓了，甚至有人会抑郁，还有人会离职。确实如此，特别是那种严重背离价值的行情才会挑战这些专业投资者们的底线。比如有些大熊市跌到最后，确实会让一些专业投资者都熬不住了，开始怀疑自己的投资哲学。但是从概率上来说，专业选手做过价值分析之后，他们的心态会稍微的稳定一些。所以老齐总是说，知道自己吃几碗干饭这个很重要，不要去挑战人性啊。那么人性通常都经不起挑战，大多数人的风险承受能力其实都比自己预想的要低很多，甚至会低一半。也就是说啊，你以为你能承担 50% 的回撤，但其实你最多就能承担 25%。 就拿2021年我们定投中概互联网这些指数来说啊，那么其实一共也就亏了十几个点，而且呢只占总资产的 20%。 但是呢大家已经是哭天抢地了。风险这个东西啊是一种中型曲线，如果风险太低，那么投资就会变得很无趣，也没有办法满足自己的收益上的愿望。但是如果风险过高了啊，那么很容易成倍的放大自己的恐惧贪婪，然后呢让自己的技术动作变形。这时候你可能连一些基础的动作都做不好了。比如很多朋友都会说，明知道市场已经到底，但是呢还是稀里糊涂的卖掉了自己的筹码，每次错过一波牛市都会让自己懊悔不已。但回头去看看，这么简单的事儿，为什么自己就抓不住呢？所谓风险感知下的决策，就是清楚的认知交易中承担的风险，意味着要察觉我们做风险决策的内部环境和外部环境。比如当自己感觉到很不舒服的时候，或者承担不起这个风险的时候，那么我们就要选择降低我们的仓位，降低我们的风险。有时候一直持有很高的仓位未必就是价值投资，特别是当所有人都疯狂的冲入股市的时候，股市涨得很高的时候，老齐通常都会感觉到非常的不安。有些热门的东西我们也是不愿意再去碰的。作者提出了一个试验啊，两个盒子， A 盒子里面呢告诉你有50个蓝色的球和50个红色的球，而 B 盒子里面呢则数量未知。那么如果让你挑选出10个蓝色的球，你会选择哪个盒子里面抽取呢？很多人可能都会选择盒子 A 啊，即便 A 的概率其实一点都不友好，有可能 B 盒子里面呢全都是蓝色的球。但是大家对于 B 盒子还是信心不足，为什么会这样？就是因为 A 的概率是确定的，而 B 的概率是不确定的。大家更喜欢追逐那些确定性的东西，所以哪怕 A 的概率并不有利，大家也会去选择 A。 在投资市场上更是如此，很多人都知道长期持有股票的收益率其实在所有资产中是最高的，但是为什么前几年啊 P2P 那么火，甚至几年时间就已经到了20万亿的规模，有些大爷大妈们真的是拿出棺材本钱去买这些垃圾产品。之所以这样，就是因为他们承诺了一个固定的高收益，而这个固定的收益就是确定性，尽管它的收益水平并不太高，而且很多还都是骗子，但是大家就是愿意去找这些看得见摸得着的东西。但做投资最反人性的地方恰恰在于此，确定性的收益不会很高，越确定那么收益就会越低，相反一些不确定的东西潜在的收益会很高，这就叫做风险补偿。如果想突破这个悖论，就要加上时间的维度了，在一个长周期的范围之内啊，才会有确定性和高收益同时出现的情况，所以我们必须要去适应市场短期的不确定性，在长期的确定中去思考问题。比如很多人都问我啊，中概互联网会跌到哪儿去，那么我肯定是不知道它跌到哪儿去的，但是我知道它未来三五年之内肯定会涨回来的，甚至会有创出新高的动力。那么三五年时间翻一倍，这个收益率就是确定性比较强的东西了，所以把时间周期想好，把这个长期的收益想明白了，那么短期的波动你也就不那么害怕了，反正它我又不卖。人最害怕的呢其实就是黑暗，但是如果在黑暗前面给你加一束光的话，其实就没有那么害怕了。伦敦大学也做过一个实验啊，翻石头的游戏，石头底下如果出现一条小蛇，那么你就会被电击一下，然后呢电脑会评估你每时每刻的感受。结果显示，当你确定这个石头下面有一条蛇的时候，你其实压力并不会太大，反而是你不确定这里面到底有没有蛇的时候，压力才是最大的。用在投资市场上呢，就是说当最坏的情况发生的那一刻，你反而感觉到很轻松了，相反不知道什么时候才是最坏的情况，这时候呢你通常是压力最大的。
斯多葛派哲学有一个核心点，就是叫做一切事物都处于永恒的变化当中啊。我们要学着从思想上接受这种世事无常的理念，承认内在和外在的一些不确定性。这一点呢，可以帮助我们在内在和外在减轻很多的压力。啥意思啊？就是说你要勇于认错，在你判断的时候就要知道那个背后它是有概率的。我觉得市场会涨，但是这个概率呢，可能只是70%，剩下的30%它还是会跌的。所以当你每次都用概率的思维去思考问题的时候，你就已经在为这种变化做着心理准备了。而有些人之所以每次投资他都很失败，他就是总觉得判断是一个绝对的事情。老齐，既然你看好中概股，那我满仓干行不行呢？哎，如果你真满仓干进去了，那么2021年底你就变得十分难受。作者说啊，可以用冥想训练来训练自己的不确定性的适应能力。传统的冥想训练让我们把注意力放在呼吸上，但是这个训练则完全不同。你可以关注闯入你意识当中的任何事物，一个想法一个念头都可以。一旦你注意到它了，那么就全神贯注地聚焦在这上面，用来锚定你的意识，顺其自然，不要刻意回避，也不要陷入其中，仅仅是观察它而已。当你觉得自己开始分心了，那么就去关注这种分心的念头，不用太过于刻意。这个锻炼的目的呢，就是让我们去拥抱这些不确定性啊，对任何东西任何结果都能够从精神上去接受它。举个例子，我们居住快捷酒店，那房间极小啊，环境又是脏乱差，甚至隔音效果都非常差，但是呢我们却经常安慰自己，这么便宜有个地方住已经很不错了。但如果你指望这些快捷酒店像五星级酒店一样舒适，那你就会感觉到很失望。这其实就是心态上的变化，你压根就不指望它能有多好，那么自然也就坦然接受这些意外。比如2021年我们第一天就已经喊出了防守的口号，那么今年不赚钱我是可以接受的。而有些朋友则不行，他觉得跟着你做投资那就必须得赚钱，一天不赚钱都不行，一年没赚钱那你就是个骗子了。所以这种心态就是十分病态了，这就属于是拔苗助长，没有什么区别。另外呢，创业为什么比打工它更有意思，就是因为创业每天接触的都是那些不确定的东西，一旦你爱上了这种不确定性，其实你就很难再回到那种确定性的生活当中了，因为会很无趣。所以好的投资者基本上都有做过实体经济的经验啊，他们的思路也是一样的，喜欢在那些不确定性中啊发现机会，也愿意为一些机会去做长时间的布局去等待。而打工的人呢，则更多的还是那种领工资的思维。无数的人跟老齐说，那我辞职回家去专职炒股行不行呢？其实这种想法是极度有害的，因为你天天盯着盘，期望他天天都有收益，天天操作反而会收益越来越差。辞职炒股会让你更加的急功近利，更难以看到长远的确定性机会，也更不愿意去做那个长远的布局和等待。那么最后的结果，你肯定去追那些热门，去追那些热点，最后赔的就会越来越多。2021年底有过这么一个新闻，说一哥们儿啊，中年失业，拿出自己的20万，借了30万，凑了50万去炒股，结果一年炒下来还剩13万了。于是呢，这哥们欲哭无泪，但是仍然是死不悔改，还觉得自己可以浴火重生啊。那么未来必然是万劫不复的。明天我们继续来讲这本书，作者提醒我们要时刻做好最坏的打算。咱们明天再见。各位书友大家好，欢迎继续做客老齐的读书圈。今天呢，我们继续来讲这本书《通往成功的交易心理学》。今天我们来看看该如何做好最坏的打算。作者说啊，计划和准备工作啊，是高绩效循环的第一阶段，它会影响你的执行和管理。在投资中呢，自信、掌控感、冷静和专注是最为重要的品质。那么要确保这些品质能够始终存在，我们一方面呢，需要在交易之前做好技战术的分析工作，另外一方面也要做好精神的准备。超出预期总是会增加灾难的分量，如果你完全对灾难没有准备的话，那么会对你形成更大的摧毁。比如我们在高考的时候，你有没有想过车子会在半路上坏掉，然后你没办法及时赶到考场，该怎么办呢？如果你有这个准备，就会提前出发，即便我走路也能够及时到达考场，不会耽误考试。而现实中呢，其实每次高考总会有考生会迟到，这其实呢就是完全没有预案，那么这种情况肯定会影响他的成绩发挥。有一位基金经理说，他的持仓逻辑并不是预判这些公司有多么好的表现，而是已经把这些公司最差的情况都已经想清楚了，这些最差的情况他都能够接受，所以也就没有什么可担心的。
很耐心的持有这些股票。这其实呢，跟搞对象结婚是一个道理。结婚其实并不是要看对方有什么优点，而是要看对方这个缺点你能不能接受。有人说，我可以接受常年见不到人，但是我不能接受贫穷。也有人恰恰相反，宁愿贫穷也必须两个人天天黏在一起。当然也会有人啥都想要啊，既要温柔体贴，也要能有赚钱养家的能力。这些呢，不做最坏打算的人，最后大部分都成了大龄单身男女青年。在专业投资机构，一般呢都会做资产的压力测试，其实就是情景演练。比如开会的时候，模拟明年美国加息，大家可以想象一下，美国加息之后会出现什么最恶劣的情况，然后把这些恶劣的情况都写在黑板上。当你发现自己对这些恶劣的情况都有所准备的时候，那么这个投资才会成立。斯托克派认为啊，真正的智者不会遭遇自己预期之外的事情，并不是因为他们总能够随心所愿啊，那么而是因为他们已经把所有的情况都考虑清楚了，也就是说，出现啥结果他都不会感到意外。老七也一直强调，投资并不是打板算卦、预知未来，投资呢是你能够应变变化的那些能力啊，它更像是一种打牌，你总能够寻找到最大概率的地方去下注，时刻关注整个牌局的变化，调整你的策略，那才是真正的高手。作者提出了一个理念，叫做前瞻性回顾视角，看起来呢很矛盾，到底是前瞻呢还是要回顾呢？其实说的就是你假装自己身处未来，想象一下因为很多原因你的投资会失败，然后回顾一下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了自己这次失败。当你把这些原因一一找到之后，你就能够相当于提前做好了准备，相当于在你没有损失的情况下已经获得了经验。其实这就是我们所说的做最积极的努力，但是也要做最坏的打算。当最坏的打算你自己都能承担的时候，那么所有的结果对你来说就都变成了好的结果。比如当年老齐从体制内跳出来，然后呢全家都反对，而我已经做好了这种前瞻性回顾。我假设自己失败被互联网裁员，那么以我的资历和能力去任何一家报社或者媒体也足以找到一份工作，所以呢也没啥可担心的了。事实证明这个最差的结果其实并没有出现，我一直在互联网行业混得还算顺风顺水，最后还转型到了金融，然后也放弃高额年薪开始自己创业，这也是前瞻性回顾啊，因为我自己创造的收入已经比当年的薪酬高很多了，所以完全不是问题。退一万步讲，即便创业失败了，之前赚的钱也足够我过好这一生。那么你在跳槽创业或者投资之前有没有这种退一万步讲的打算呢？下面我们来看看专注啊，专注是一种很核心的能力，特别是在那些需要技能的职业当中，比如运动员、医生之类的。在这些行业里面呢，要想做得好就必须有极度专注的能力才行。投资者其实也是一样的，看似是知识驱动型的啊，但其实背后还是需要很多的技能。你把注意力放到哪儿，就决定了你的思想、情绪、感觉和行为将会受到何种的影响，它会塑造你的大脑，强化你的脑回路。比如在投资当中，你能否专心研究基本面，专注于信息的检索，更要坚持自己对于投资价值观的信仰不动摇。很多人呢，其实都会分心，更愿意去听取那些市场中的杂音，总想着看看别人到底是怎么做的。注意力呢是一种可以训练的能力，很多孩子学习之所以不好，都是因为注意力不够集中。家长越是给孩子报很多的课外补习班，孩子呢其实就越容易分心，上课就更不好好听讲了，最后反而越来越厌恶学习。经典的锻炼注意力的方式就是那个冥想训练啊，只关注你的呼吸，其他的事情都不要去想。你可以先从6到10个呼吸次数练起，先保证这几个呼吸次数当中聚精会神，然后呢慢慢练到3到5分钟、8到12分钟、15到20分钟。当你能够专注呼吸20分钟左右的时间啊，那么其实你就已经大有收获了。很多基金经理其实也在做这个练习啊，提升关注金融市场信息的能力，自然也就最终获得了提升金融决策的能力。道理其实很简单，当你的专注力提升，你就能对周边的信息更加敏感。当你注意力分散的时候，很多东西可能从你左耳朵进右耳朵就出去了，你完全就没有注意到。还有一种能力呢，叫做观察自我的能力啊，或者叫做自我察觉，也就是你要通过分身出气，看自己产生了哪些变化。我们古代呢叫做啊每日三省吾身，其实呢就跟注意力的培养是分不开的。只有你极度专注的时候，你才能够看到自己身上的一些变化。有的交易员感慨，在完成训练之后，那么交易的时候他就好像啊从外部第三人的角度在观察自己的一切行为，这种感觉呢会比较奇妙。一旦你拥有了这种上帝视角，那么你就能够完全掌控自己，知道自己什么是对，什么是不对。这个也需要做一定的练习才行啊，就是你要时刻关注自己的感受念头啊，
正所谓跳出自己看自己，老齐在投资当中有的时候呢也会产生这种感觉，比如会严重的反省，我现在是不是已经开始恐惧了呢？要不要修正自己的行为？作者呢给我们提出了一个问题，让我们回忆过去12个月当中你做过的最好的投资决策是什么，最坏的投资决策又是什么，你最好的决策让你盈利了多少，最坏的决策又让你亏损了多少。大家可以想想清楚再回答啊。这个问题呢其实是一个误导选项，绝大多数人的回答肯定都是好的决策赚了多少钱，差的决策赔了多少钱。但其实啊，这么思考问题是不对的，有些赚钱并不一定是一个好的策略，而有些赔了钱的决策未必它就很差。我们不能用一个短期的结果来验证决策的好坏，比如我们2021年在芯片和周期行业上都赚到了明显的波段收益，但是呢，这个决策可能并不太好，因为它有很大的赌的成分。相反，我们在中概股上去做持续的定投，至少在2021年底还没有看到一个好的结果，但是这个策略它是正确的。对结果过度关注会让我们学习能力、风险承受能力持续降低，这些都是对投资很不利的，让你会越来越短视啊。好像一段时间不赚钱那就是错的，只要是能够赚钱就认为自己肯定是对的，其实很多都是运气的成分。有些东西呢一买就涨，并不是因为你英明神武，而纯粹就是因为赶上了行情，包括一些基金经理也是如此，出道即巅峰，去年七月才开始第一次带基金，2021年就拿下了最牛基金经理啊，这很难说是他的能力的体现，更多都是运气的成分而已。只有经历过几轮牛熊转换之后还能够稳稳赚钱的那些基金经理才算是有能力。所以正确的公式应该是过程加上运气等于结果，有运气的这个成分存在啊，努力和结果之间的关联就发生了中断。投资中呢，你可能每件事都做得很对，但是呢，就是因为最近行情不好，运气也比较差，结果亏损收场。但这种事情呢，我们就要用正确的心态去看待了，只是运气不好，未来它一定会有回归。为什么这么肯定呢？所谓运气其实就是你的概率游戏，比如掷骰子这个游戏啊，扔出来如果是一点，那我就输了，其他的点数我都赢。那么有没有可能我连输十次呢？嗨，有，但是概率极小，这就是纯纯的运气不好了。但是如果你玩1000把、10000把啊，那么你赢的概率始终都是5%，也就是83%多。所以玩的越多越久，你的胜面就会越大。所以我们可以总结，小概率的发生让你输掉了投资，这就叫做运气不好。但这也恰恰不足以担心，因为只要你不断地压住那个大的概率，运气就会变得越来越好。所以老齐总是告诉我们的小伙伴，把这次交易做对比你这次赢了多少钱要更加重要。你通过小概率事情随机赚来的那些钱，其实对你的交易是非常有害的。那些凭运气赚来的钱最后都会凭实力输回去，反之那些凭运气输掉的钱早晚都会凭实力赚回来。明天呢，我们继续来讲该如何控制那些可控的因素，咱们明天再见。各位书友大家好，欢迎继续做客老齐的读书圈。今天呢，我们继续来讲这本书《通向成功的交易心理学》。今天我们来看看啊，那么掌控感。有一个实验说，两组动物分别给他们做电击，但是呢，一组动物触手可及，会接触一个开关，只要触及了，那么两组动物的电击就全都会停止。根据数据分析啊，无法接触开关的那一组动物呢，则压力明显要更大。这个实验告诉我们，结果都是一样的，但是呢，当我们自己能够对这个结果产生掌控感的时候啊，其实我们的压力就会小很多。比如在市场出现泥沙俱下下跌的时候，我如果能够用指数期货啊去进行锁仓对冲，那么其实我的压力就会小很多了。但是如果我没有这个工具，比如那些公募基金的基金经理，他们是简单的股票多头啊，仓位还不能降，也不能够卖出，只能够死扛，还得面对着巨大的投资者们的这个赎回压力啊，渠道的巨大压力，所以基金经理压力就会非常的大。所以呢，从这个意义上来说，公募基金经理的压力其实要比私募基金经理大很多了，因为面对下跌的时候，他完全是无能为力的。另外，仓位也决定了你的心态，当你手上还有筹码可用的时候，面对下跌，你可以采取很多的方式方法，比如补仓，比如做短差，还有很多事情可以做，你的压力就会相对小一些。如果你已经满仓被套，啥也干不了的时候，那你就压力巨大，这些压力自然都会转化成恐慌。所以老齐有个习惯，我再看好市场，那么我也坚决不会满仓，因为满仓之后就相当于人为刀俎，我为鱼肉了，我能做的事情就越来越少。
不过有的时候啊，其实我们也会很少行动啊。那么也就是说，我有能力做调整，但是我不去做这个调整，跟我压根就没有能力调整的心态完全是不一样的。比如我们经常持有30%到40%的债券仓位，但股市下跌之后呢，我其实也不会怎么去追加购买，很少有这种波段操作。那么这并不是意味着我持有债券是毫无意义的，相反，恰恰是因为我持有了这些债券，所以能够从容淡定的选择不行动，因为一切已经尽在我的掌控之中，所以满仓是一种病，绝大多数散户呢总是习惯于满仓，这对于你们的心态会形成致命的冲击，成倍的暴露你贪婪和恐惧的风险。每个从事市场交易的人呢，都能体会到不适感，包括交易亏损、市场波动过大、被套、踏空啊，甚至有的时候明明赚钱了，而且赚的钱的速度还挺快，大家呢也会感到很焦虑。那么没有行情行不行呢？似乎也不行。所以投资者很艰难，市场也同样很艰难，无论是涨跌还是不涨不跌，都会有人出来骂，而且骂的还都是大多数，只有一直涨的时候没人骂，但这种一直涨的行情它能持续几天呢？所以只要在市场里面待着想骂街，那就是一种常态，这种骂街的感觉就是因为你产生了严重的不适感。我们既要在市场中持续的从事投资，那么就要学会在这种不适感当中继续工作。你要想克服掉人的天性，就要先去识别人的天性啊，比如下跌很难受的时候，这就是损失厌恶了，涨回来就想卖，这就是产生了一定的锚定效应，总感觉自己错过了好几亿，就是典型的后见之明。交易员呢，要做出明确的方向性选择，到底是要追求短期的舒适感而去付出长期的代价，还是忍受短期的不适感啊，那么从而换取长期的稳定回报。绝大多数散户都选择了前者，而绝大多数机构呢，特别是外资则选择了后者。但是说句实话啊，这种不适感有的时候呢是很难克服的。你说你都连续亏了好几次了，下次再开仓的时候是不是心里总得打鼓呢？对自己的方法多少会产生一定的怀疑，左侧交易其实也是一样的，一直定投一直下跌，投到最后你肯定也是有点慌了，是不是我的基本面研究没做透呢？啊，每一次定投的末尾总会有很多的负面消息爆出来，让你产生错觉，就是基本面变坏了。所以面对这种情况呢，现在很多机构干脆开发了量化交易，也就是说啊，我直接写成程序让机器自己去跑，自己实在扛不住这种反人性的压力，机器确实相对可观啊，不存在不适应感。那么机器如果被干预，那么也一定是人出了问题。有些量化基金特别逗啊，写好的程序跑了一段赔钱了，然后程序员坐不住了，主动去改程序了，那么这个量化基金的意义恐怕也就不大了。所以量化基金最大的不确定因素就在于此，程序肯定是可以坚持的，但是管理程序的人呢，他们能不能一直坚持呢？这个也说不好。其实你无论选择哪种方式去做投资，都要主动的接受这种不适感，而不能总想着去回避它。我们要主动引导情绪啊，那么疏导这种不适感。比如亏损的时候，谁都不会不高兴，但是你如果仓位合理，那么其实你可以趁着低位再多买一点啊，反而可以增厚未来的回报。所以你要是这么想，那么就能够慢慢的从这些不适感当中啊走出来。另外呢，也取决于你对投资的理解程度。所谓盈亏同源，有时候呢，太好的行情反而孕育着巨大的风险，而熊市熊了好几年了，反而呢能看到更多的未来的预期回报。所以你把眼睛往前看，别总盯在当下，当下赚钱了，你未来的预期收益就会降得很低，而如果当下赔钱了呢，你未来的潜在回报就会很高啊。所以其实都差不太多，有这个心态做准备，你就可以对抗这种不舒适感了。另外你要明白，人生不如意十之八九，所以不要把这些事情看得太重，即便你再有权势再有钱也是如此，你对一些事情期望不要太高啊，自然失望也就没那么严重了。比如老齐就想在市场里面赚年化10%到15%的回报，所以我不贪心，差不多我就开始防守了，所以几乎啊也就风险不大。有些人呢总想着一夜暴富，总去追那个动辄就能涨1-2倍的东西，那么它跌下来的时候至少也是回撤一半的。生活中也大体如此啊，你就得接受人和人之间的差距是很大的，所以别人办事不如你意的时候啊，我们呢就要学着去宽容他和理解他。下面我们来看看该如何从负面的想法中解脱出来。负面的想法呢谁都会有，而且有时候呢也会对我们造成非常大的困扰，
比如谁看到股市下跌，心里呢都难免不舒服啊。有的基金经理也是这样，尽管之前已经成为了市场中的明星，为投资者已经赚到了很多的钱，但是在一轮下跌当中也经常会迷失自己，甚至怀疑自己到底还能不能胜任这份工作。之所以这样悲观，就是因为资管行业有个特殊性啊，过往的业绩跟未来的业绩其实没有什么太多的必然联系，也就是说没人能保证你过去做得好，未来也一样做得好。你之前那些方法可能只适用于上一个时代，赶上时代的风口，比如最早的那些基金经理就擅长投资银行地产，那么在2005年以后啊，确实获得了不错的回报，但风口一过照样让你跌得怀疑人生啊，甚至你会怀疑自己之前的理论到底还灵不灵。心理学家曾经做过一个测试，让自己刻意不去想一只白熊，如果思维抑制失败就敲一下那个铃铛然后重新开始，结果令人十分失望，刻意不让自己去想那只白熊反而提升了想到这只白熊的频率啊，这一现象被称之为反讽心理过程。更有意思的是啊，这个实验结束之后这一现象反而更加严重了。其实呢这个也很好理解，谈过恋爱的恐怕都应该知道，分手之后你越是不去想前任，那么前任就会越频繁出现在你的脑海里。啥时候你才能够真正走出这段恋情的阴影呢？哎，就是找到了一个新的对象，不再刻意回避前任的思念了，然后呢前任自然也就彻底的消失在了你的生活里和你的思维里。投资也是如此，你越是刻意回避那些亏损，就说明你越是输不起，而那些负面的想法呢，就越会扰乱你的心智，最后根本就是挥之不去，那么你也必然会被这些想法所消耗，然后越来越心乱如麻。那么作者提出了四个方法来解开这个心结，分别是一、察觉，认识到你的想法只是一个想法而已；二、实用性判断，这种想法在当下的情景中是否有用；三、脱钩，学会如何与这个负面又没有什么好处的想法脱钩；四、行动，坚决采取行动，执行你的交易策略。老齐给你用简单的语言翻译一下啊，其实就是说你得先认识到自己已经被这种负面想法所包围了，然后跳出自己目前的思维逻辑，主动去进行思考，这东西它到底有用没用呢？如果你天天琢磨它也于事无补，那就想办法去忘掉它。你可以把在意的那些东西写下来，然后分析利弊得失。比如你失恋之后啊，你就可以这么写，相当于每天你就少打了一个电话，每周呢就少参加了一个聚会，其他的东西都依旧没有改变。那么你现在的做法就是用一些更有意思的事情去填满这个时间就好，投资也是如此，无非就是暂时性亏损吧。你可以找点其他有意思的事情先做，分散你的投资上的注意力，比如度假什么的，一段时间你再返回市场，你就会发现可能情况并没有你之前想象的那么糟。明天我们再来讲讲如何在压力和情绪之下正常发挥出你的水平，咱们明天再见。各位书友大家好，欢迎继续做客老齐的读书圈。今天呢我们继续来讲这本书《通向成功的交易心理学》。今天我们来看看重压之下该如何正常发挥。投资这个行业呢是压力最大的一个行业，甚至没有之一，放大了人性当中的贪婪、恐惧、焦虑、沮丧、悲伤还有绝望。很多人都会担心自己的业绩，担心未来市场的表现，担心自己有没有办法跟他的投资人交代。作者呢有个客户也是一个基金经理，总是感觉到自己很焦虑，作者给他做了一番分析之后，发现他的仓位超出了他的实际承受能力，建议他减少持仓量。很快他就发现啊，自己的焦虑频率明显降低了，不再感到严重不适，那么他也就能够正常的开始自己的思考了，通过正确的方法进行市场操作。所以在投资和交易当中时刻评估自己的状态，这其实是非常关键的。你每天都要拿出十分钟来想一想啊，那么自己现在到底处于什么样的状态之中，是焦虑了、贪婪了还是恐惧了呢？如果心态偏离了正常的区间，那么就要主动的进行一定的调整，如果偏离度不大，那么就试着做一些心理的辅导，比如把正确的交易策略写出来，然后再给自己强化一下。如果偏离度很大，让自己感觉到很不舒适的时候，可能就需要你先调整一下自己的仓位了。另外呢，我们一定要学会啊，事前有目标，事中有跟踪，事后有复盘。其实用不了你太多的时间，特别是复盘这种事儿，很多人都懒得干。但是呢，对于投资来说，它却非常非常关键。老齐也是每年底找出一周的时间才去复盘啊，看看我们这一年都做对了哪些判断，执行了哪些策略，哪些东西对了，哪些东西又做错了，为什么对，又为什么错。
这个其实相当的关键啊，复盘会更彻底的改变我们的想法和感觉，也是我们提高的重要步骤之一。如果我们不去做这个复盘，你总是稀里糊涂的，明明在市场中交了很多的学费，最后却学不到任何东西，那么你最后就周而复始的陷入到贪婪、恐惧、焦虑当中。只有你不断的学习，不断的成长，不断的总结那些规律，完善自己的系统，你才能够有更大的胜率，有更确定性的把握啊。当我们一切尽在掌握之后，其实就没啥可以焦虑的了。所以情绪啊，其实并不是被抑制下去的，而是被疏解掉的。当你正确的审视自己之后，可以制定符合自己的策略目标，那么你的压力自然也就没那么大了。举个例子，一个学生平常考试呢，都是一个重点中学年级前几名的成绩，如果他要把目标啊，非得定在清华北大上面，那他的高考压力是非常大的。相反，如果他只想考一个一本大学，其实就会很轻松。投资也是一样啊，比如很多朋友都问老齐，2022年你自己做资管了，要交成绩单了，那会不会压力很大？会不会焦虑，甚至抑郁，发生错误的判断？我说呢，我应该肯定不会啊，我的目标就是帮助大家赚到年化10%到15%的回报，而我不会去争那个排名，也不为了要跟谁比，所以出发点就很佛系，我没什么太大的压力啊，因为我对自己做的事情很有把握，我也知道这个收益率到底该怎么产生。所以投资如探囊取物的时候，你还有啥可以焦虑的呢？啊，偶尔业绩不达标也不要紧，因为我有这个短期的准备。比如2021年，我们就明确说了，这一年就是防守不赚钱的，所以你把目标调低，你也就没啥可焦虑的了。一些风险早就已经在你的预料之内，那其实呢，它也就不再称之为风险了。比如一些定投，我早就给他安排了12到24个月的资金量，也就证明我做好了他继续跌1到2年的准备，所以我也就一点都不慌了。斯多葛派并不是阿 Q 精神，不是假装自己不受情绪的波动这么简单，他是要先承认情绪的存在，然后呢还得思考情绪，疏导情绪，引导自己的行为跟情绪产生匹配，把情绪最终赶到舒适区当中啊。其实呢，大部分投资者都存在着情绪裸奔的情况，他们的持仓完全脱离了自身的承受能力。下面我们来看看自信。啥叫自信呢？有两种定义，一，感觉到的确定性，有这个把握。二，以信任和依赖为基础的行动。第一种呢，是最为常见的，很多交易员都认为自信就是一种尽在掌握的感觉，而第二种则完全不同，它其实更加关注的是行动本身。做投资，做交易，其实都是基于信念的行动，你得相信才能够看见。比如相信未来的价值，你才敢行动，相信市场低估了，你才敢抄底，相信未来会变得越来越好，你才会去主动做投资。那些刀枪不入的交易员啊，拥有的自信其实呢，源于他们对于交易体系的认可。之所以别人都恐惧，就是因为他认为自己才是对的，别人都是傻缺。这种自信是建立在强大的理性的基础之上的。有人问了，那么这个跟杠精有啥不同呢？其实这个还挺有意思的啊。独立思考、深度自信，并不会用语言去攻击对方，而是靠行动让别人啪啪打脸。而杠精则刚好相反，只会用语言去攻击对方，而不会采取任何的行动。所以你区别独立思考还是杠精的时候，简单来看他们会不会行动就行了。心理学家发现啊，决定你如何应对压力的情境，最重要的因素不是这个情境本身，而是你如何看待自己应对它的能力。哎，啥意思呢？就是说啊，你到底相不相信你自己能够跳出这个困境，解决暂时的困难。比如有些人只是在强调困难，但是从来就没有思考过解决问题的方式方法，这就是说明他已经认怂了，没有自信了。那么你就必然会被情绪所驱使。相反，困难还是那些困难，但是也有人在积极的采取行动，寻找更多的新的资源加入，通过这些量变的引入来盘活整个布局。所以作者说啊，需求大于资源就等于威胁，需求小于资源呢就等于挑战。在威胁当中，我们通常会表现得十分糟糕，而在挑战面前，我们往往能够超越自己，反而会取得更好的成绩。正所谓困难逼着我们走出了从前的舒适区，所以我们不要总是去强调客观啊。很多事情呢，其实是事在人为的，看似是没有出路，解决不了，但是我们不断的努力引入更多的资源之后，没准最后它就不是个问题了。就拿老齐的团队来说，清朗行动以来整治财经自媒体，我们有人啊一听就慌了啊，说没法干了，违规了，要被查了，充满了负面情绪。而老齐想到的呢，就是之前没有规定，所以大家都能干，那么现在他有规定了，我们完全合规不就好了吗？所以我们就到处找人帮忙，引入机构，
尽快去考了从业资格，一到两个月之间准备下来啊，我们已经拿到了券商经纪人的职业牌照，入职在了国企单位华宝证券，一下子我们就变成了正规军。然后无论是金融办还是网信办，还有工商市场局，对我们都展开了一定的检查，最后结果就是表明我们完全合法合规了。这样坏事它就变成好事了，在一次挑战之后，我们反而更加踏实了，完善了自己，方向也自然更加明确了。整个市场出清之后，我们这种完全合法合规、一心向善的知识社群反而会变得更加强大。所以大家应该建立一种自信，没什么问题是解决不了的，你现在解决不了，那只是因为你调动的资源还不够啊。那么怎么才能够有能力去调动更多的资源呢？这本书里面没说，但是老齐可以多讲一句啊，那就是你帮助别人的能力。当你能够帮助到越来越多人的时候啊，那么你能够调动的资源也自然就会越来越多。比如群里面各行各业的精英都有啊，老齐相信我如果有事求到你们的时候，那绝大多数人都是会愿意帮老齐一把的。但是呢，有些素未谋面的人，你可能就不愿意伸出这个援助之手，尽管只是举手之劳而已。人有的时候啊，他就是这么势利，但他就是人性。在投资中其实也是如此，有人一看到市场大跌，然后呢就泄气了，总想着这能有什么办法呢？但你其实可以用一些衍生品资源去进行对冲，这也都是可以的。或者你再去找点资金啊，到底部的时候来个抄底，这也是难得的市场机会，远比你担惊受怕无所事事要强得多。所以还是那句话，自信和杠精的区别就是自信的人会采取行动，而杠精只是说说而已。我们尽可能多的要调动资源去想办法，那么没有什么困难是不能够战胜的。我们总说一句话，叫做办法总比困难多，担心毫无意义，关键是你怎么去解决。这个能力我们也可以通过假想的方式来训练啊，来获得。比如呢，你现在就闭上眼睛仔细思考一下，一，在经历了一连串的账户亏损之后你会怎么办？二，在熊市来临大家都在夺路而逃的时候你又该怎么办？三，在你犯了一个严重的错误啊，比如说追高买入了一只股票，现在被深套其中，那么你此时此刻又该做如何的处理？把这三件事应对方案都写下来，把这些东西都想明白了，等未来真遇到这种悲剧时刻的时候，你自然也就能淡定不少了。越是到关键时刻，就越要保持头脑的冷静，因为只有冷静的头脑才能够启动你的理性思考，而失去冷静之后，你就会完全按照你的感觉和情绪来行动，那么就会变得十分的危险。明天呢，我们就再来看看该如何让自己保持冷静，咱们明天再见。各位书友大家好，欢迎继续做客老齐的读书圈。今天呢，我们继续来讲这本书《通向成功的交易心理学》。今天我们来看看关键时刻该如何让自己的心态平复下来，冷静下来，才能够建立我们的自信。在我们做投资当中呢，有时候会面临着流动性不足的情况，也就是说啊，你想卖的时候却卖不出去了。这种时候呢，自己就会感到很慌张。如果再因为卖不出去而产生巨大的亏损，那压力可就更大了。这时候可能情绪它就要上头了，甚至会慌不择路。有人可能会快速的压低价格，企图快速的脱手。比如有些公司在流动性不足的情况下，马上恐怕就要破产了。这时候在资本的谈判当中，会严重的信心不足，被人家狠狠的宰到一刀。我们如果遇到这种情况呢，就要尽快的给自己踩下一个刹车，先用深呼吸调整自己的心态。我们要做的就是什么事情都先不去想，然后呢，只关注你的呼吸，感受你呼吸的深度、频率，以及呼吸的途径是口腔还是鼻吸，动力呢是胸部还是腹部。大概有这么个五到十分钟的时间，你就能够让自己从暴躁中逐渐的冷静下来。然后你要做的就是找一块黑板，把你所有的应对方案全都写下来，把它们区别对待，看哪里出了问题，而哪些东西是理性的，哪些东西它又是感性的。如果能找几个人进行一些讨论，那就更好了。当我们的心态平复之后，我们也许才会想出更多的方法去解决这些问题。有时候呢，我们也需要提前给自己一些压力测试，比如在某个休闲的时间啊，那么你可以想一想，当我交易亏损的时候会对自己说些什么，在我的业绩处于低谷的时候又会对自己说些什么，在交易上犯错的时候该如何进行更改。作者在辅导当中经常听到有些交易员们这么评价自己，说自己真是一个十足的傻瓜，是个失败者，为什么总是把事情搞砸。但作者呢，其实非常不建议对自己给予这么苛刻的负面评价，因为这些呢也于事无补，你把自己贬低的一无是处，反而不利于你的信心建立。我们要把自我的评价放在客观的基础上，多给自己一些接纳，
重点放在行动的改变上。啥意思？老齐给你总结一下，两种极端的心态恐怕都是不对的。一种是出了事情都怪别人，自己一点毛病都没有，总有刁民想害朕，这种心态之下呢，你永远得不到提高。而另外一种心态就是自己好像不太行，干不好这个事情，干嘛嘛都不成啊，总是对自己的错误深感自责，这个呢也是不对的。我们的目光还是要往前看的，要敢于迎难而上，不断的补强自己，调动自己身边更多的资源，看到底该如何做好接下来的事情，不要让自责和自我否定影响到自己未来的发挥。其实人非圣贤，孰能无过，任何人都在不停的犯错当中，即便不在工作中犯错，也会在生活中不断的犯错，这个是没办法避免的，因为人的精力它就那么多，是有限的。一些小的错误反而给我们提供了成长和上升的空间，比如老齐在原来的投资当中也有损失惨重的时候，当年2008年120了，我还在追中国平安，结果跌到了19块钱。有过这种经历之后呢，你就知道市场是极度凶险的，开始逐渐顿悟。那么这个损失的幅度虽然巨大，但是当年好在没什么钱，所以损失总体来看啊，几乎是微乎其微的。那么这个教训买的就其实十分划算了。所以犯错要趁早，犯错之后要尽快的总结。我几乎把你们所赔钱的错误都在年轻的时候犯过一遍了，之后呢，我自然而然的就找到了一套自我的赚钱方法。有的时候呢，我们确实要有点阿 Q 精神，要学会一定的自我同情，自我同情程度越高的人，感受到的痛苦程度也就越低，对于失败的恐惧也就越少，也更加容易克服逆境。但是很多人也在想，如果我要是过于同情自己，那会不会对于失败满不在乎呢？然后失去了竞争优势。这时候呢，你就要搞错了一个概念，同情自己并非是对失败满不在乎，他说的是别贬低自己，进行人身攻击，但该解决的问题还是要去解决的。比如当年老齐在2008年赔钱的时候，那我就说，看来股票投资不太适合我，大牛市都没赚到钱，那简直自己就是一个大笨蛋，以后再也不能碰股票了。那么这肯定就是一个最差的结果了。而我却劝自己啊，在股市里交学费是很正常的，只要我用十几年的时间能把资本市场搞清楚了，那以后那股市就是我们家的提款机啊。而如今呢，这个愿望基本已经实现了。所以同情自己是为了让你越挫越勇，知耻而后勇。如果反而去打击自己的积极性，那肯定就会适得其反了。有人做了个试验，说给你三张图片啊，一辆法拉利跑车，一只死猫，还有一个盘子，分别代表了积极因素、消极因素和中性因素。在这三种情绪当中，研究表明大脑对于负面刺激的反应更加强烈，负面刺激引发的信号强度远远大于积极因素。换句话说，我们天生存在一种负面偏见，大脑对于负面事情更加敏感，这一点对于我们的生存是非常有利的，让我们在遭遇危险的时候本能的第一时间提高警惕，然后赶紧撤离。比如一个球向你飞过来，你不会考虑这个球到底重不重，会不会把我砸伤，而是本能的在第一时间你就躲开它。在投资当中呢，其实很多人都退回到了自己的原始状态，只要是市场大跌，本能的就会选择夺路而逃。我们看市场成交量以及基金的市场规模都有这个规律，在市场疯涨的时候，流入股市的资金量是最多的，而当市场持续下跌之后啊，整个市场也就成交清淡了，那么机构规模也在持续的缩减。那么这种情绪的扰动其实就为我们这些专业投资者创造了最好的确定性环境。老齐总是说一句话，大家都在抢着买的东西它再好也是贵了，大家都在抢着卖的时候再差的东西它也是便宜了。所以我们可以通过观察其他投资者的行为，找到那些低买高卖的确定性机会。当大家全都慌得一逼的时候，你就闭着眼睛买入吧，这时候的市场就是最安全的。当大家全都赚钱了，兴高采烈的时候，你就赶紧卖出吧，价值肯定会被高估。永远记住 80% 的人，这个群体它就是一个确定性的反向指标，他们从众度极高啊，具备了人性的所有特征。所以这也是心态的一种训练方法，股市反人性，不光反我们的人性，更反所有人的人性。我们不需要去直接打败市场，我们只需要打败其他那些碌碌无为的投资者就行了，就已经起到了战胜市场的作用。从这个角度来看投资，其实我们的胜算呢还是很高的，尽量别去观察市场，观察市场它就会让你人性中的那些弱点集中爆发。我们要多多关注身边的那些其他的投资者的动向，把其他人的人性看清楚了，反向操作，我们就足以获得这场比赛的胜利。投资经理和交易员其实也有严重的心理问题，在顺风顺水的时候，每个人都想着如何将交易收益率最大化，
只有当他们面临亏损的时候，才会去深刻的反思自己是不是自己的技能、知识甚至是心态出了严重的问题，这时候才会持有一个更加开放的心态去接受一些意见，弥补自己的不足。所以我们的学习和进步其实都是在市场的低谷期才能够完成的，而到了行情好的时候，反而是我们收获的季节，这时候呢，你很难学下去东西了。所以老齐也希望大家把功夫都用在平时，不是说市场行情不好我就放弃学习和关注，等有行情了我再去学习，这是完全错误的想法。反正老齐啊是非常喜欢熊市的，因为在熊市里我可以获得更多的思考，也可以完善我的资产布局，只要我们买的足够便宜，未来那就妥妥的是超高收益了。我们有一句话叫做人生难得几只熊，我个人反而不喜欢牛市，因为到了牛市之后我的业绩肯定就跟不上指数了，很多散户也开始分分钟教我怎么做人，最麻烦的是我会比较纠结到底要不要止盈出来，只要你一动其实就存在被市场打败的风险，所以通常越到牛市我就越会焦虑，把持仓都调一遍也是相当的麻烦的一件事儿。作者建议每个投资者应该建立一个偶像，把这个偶像的形象具象化，让它实时的出现在你的思维当中和脑海里，遇到困难的时候可以去请教这个偶像，也可以多想想如果要是这个偶像的话他会怎么做，自己要先模仿偶像做起，以偶像为目标慢慢的补齐你们之间的差距，一切事物都是变化的，这样才会新陈代谢，所以不要对变化感到大惊小怪，一切都是十分正常的，这其中呢就包括了交易方法和投资信念，有些东西是随着时间的推移而产生变化的，比如原来只投资于家用电器行业就能够发大财，但是之后这个逻辑可能就不一样了，因为我们的社会发展已经度过了这样一个阶段，还有的交易员特别抵触程序化交易，认为这就是有人在利用机器做外挂，那么以后还怎么玩呢？人怎么可能战胜机器呢？但其实发这些牢骚都没有意义，因为啊，这个世界它就是变化的，我们只能够去适应它。明天我们再来讲讲适者生存的问题，还有如何去更好的管理自己的交易状态，咱们明天再见。各位书友大家好，欢迎继续做客老齐的读书圈。今天呢，我们继续来讲这本书《通向成功的交易心理学》。我们今天来看看适者生存的问题。其实呢，我们总说韭菜是割了一茬又长一茬，而交易员和投资经理其实也是如此。十年前的明星基金经理跟现在完全不是一拨人，这就是市场在不断变化，把一些不能够适应的市场的人赶出了这里，或者说是销声匿迹了。有的时候我们确实很不愿意改变自己，但是为了生存你也别无选择，比如你得了心脏病之后，医生告诉你你必须要改变现在不健康的生活状态，不能够熬夜，那么你是否接受呢？如果你说那不行，我就习惯于熬夜，结果如何你可想而知。其实投资和做生意也是如此，好多人都说啊，老秦你变了，以前能说的很多东西现在都不讲了，这不是我变了，而是因为政策环境它变了，我们必须要适应监管，拥抱合规，只有这样才能够长期生存下去。未来还会不会再变呢？这个我也不能确定，得看监管环境会不会进一步改变，我们能做的就是在合规的前提之下尽可能的多输出一些知识。投资也是如此，都已经是机构量化交易的时代了，你还在那里自己搞个股的波段啊，追涨杀跌，那就是拒绝在改变，最终呢必然会被市场所淘汰。那么我们该如何去适应这种市场的变化呢？首先你要承认现实，你得承认确实出现了变化，而且是不可逆的。其次是准备啊，你要明白自己做出哪些改变，需要在哪些方面上多做一些工作。第三呢，就是重新定义，大家通常都会把这些预期之外的变化看成是一种极大的威胁，那么我们需要转变这个负面的评价思路，转而去想，这可能是我一次重大的学习和提高的机会，或者是我们一个重要的弯道超车的机会，多想想我能从中学到哪些东西。第四就是关系，找一些伙伴让他们成为你转变的后盾，所以多想想谁在这个时候能够支持你成为你的盟友。第五，重复，要改变就要采取行动，要用不同的方式来做事，那么要确定你要做哪些事情以及你该如何采取行动。第六就是阻力，评估一下在改变的道路上哪些是难点，我们该如何引入更多的资源去克服这些弱点。第七，复发和倒退，尽管很多人积极的改变，但是呢，遇到困难和失败之后也会退缩，甚至回到原来的原点上也是再正常不过的事情了。那么遇到这种情况，我们是破罐子破摔吗？还是总结之后再出发？这取决于完全不同的人生观态度。
改变、倒退、再改变、再倒退，这其实呢本身就是人生成长的轨迹。我们也总在波折中不断的前行，遇到困难的时候呢，恰恰就是你最长本事的时候。老齐经常这么鼓励自己，每逢日子过得比较艰难的时候，往往在半年到一年以后，我的事业都会有一个明显的飞跃，上升一个台阶。我们要想充分了解自己的状态，必须要做到实时监控，要随时能识别出我们的疲劳、懈怠，甚至是筋疲力尽。一旦呢有这种感觉，我们就不妨要先停下来，因为这些感觉会让我们的思考质量严重下降，甚至我们的执行力、自控力全都会受到影响。所以努着劲儿去做一些事情，可能反而会适得其反。比如老齐有的时候也会感到非常的烦躁不安，这时候呢我就会停止我的工作，特别是决策类的工作，一定不能在这种状态下进行决策。有研究表明，疲劳使人胆怯，一旦我极度疲劳之后，就会大大的提高犯错误的风险，很多事情犹豫不决，甚至逐渐的陷入到情绪的陷阱当中。如果你长期处于这种压力状态，甚至对健康也是严重不利的，加重了你患病的风险。情绪对一个人患癌症是有很大影响的。其实我们可以看看那些程序员，还有那些基金经理，基本上年纪轻轻就全都谢顶了，大把大把的掉头发。其实这就是压力所导致的身体变化。我们普通的投资者也是一样，你在市场当中如果处于长期亏损的状态，其实会让你变得越来越悲观，也很难再采取什么积极的行动了。比如2011年和2012年，老齐经过连续亏损之后已经不太怎么相信股市了。那段时间我投的最多的反而都是信托产品，但其实现在总结回来，如果那段时间都投股票的话，反而是一个回报更高的方式。作者甚至会给交易员们带上智能设备，监控他们的睡眠状况和心率情况，通过数据研究他们一天当中有多少时间处于压力中度过，每天呢工作时长又是多少，睡眠多久，体育锻炼多久。假设两个交易员如果水平相当，那么显然压力小的一方能够得到充分休息的一方，更有助于他们发挥出自身的水平，也更加值得信赖一些。我们做健身的时候呢，都知道要举起更重的分量，让肌肉酸痛，然后就要回去休息，休息好了再练，这就是一个公式，压力加上恢复等于成长。你的神经系统其实跟肌肉系统也差不了太多啊。我们要进行劳逸结合，给自己一个高密集度的高压力的工作，然后呢完全去放松，之后再回来进行高压工作，这样才能够让精神越来越强大。压力加上足够的恢复就等于成长，如果压力加上恢复不足，那就崩溃了。反过来说呢，没有压力光去恢复，那就等于没有成长。那么什么才是恢复呢？有人喜欢找人喝酒聊天，这其实呢虽然精神上得到放松了，但其实并没有做到恢复。作者给的恢复定义就是让你的心率变慢，呼吸变慢，肌肉放松，血液返回到消化道当中。那么睡觉是不是恢复呢？这个还得看你的睡眠质量怎么样。比如刚才说了，饮酒过度，这其实反而降低了我们的睡眠质量，运动过度也是如此。反正老齐是这样的，高强度运动和大量饮酒之后，我都会严重失眠，反而起不到恢复的作用，让身体反而更加难受了，第二天整个状态都感觉很懵逼。作者说，如果你20分钟内没有入睡，那就不如起床先读读书啊，读困了再去睡，反而会更加有效率。所以不妨啊，在我们的床头放一本单词书，起码你会睡得更香。睡眠呢，只能算是被动的放松啊，还有很多主动的方式，比如散步、瑜伽、冥想、按摩等等，这些呢都可以增加我们的恢复速度。另外，越是高强度的精神压力之下，我们就越要注重体育锻炼，因为在激烈的对抗当中，我们通常都会全神贯注，这也是一个很好的减压方式。老齐踢球就会感觉到明显的放松，但踢球的时间不能太晚，如果晚上踢球就很容易失眠了，所以我一般只踢下午场啊。足够的体育锻炼会让我们更多的保持精力充沛的状态，幸福感也会逐渐提升，特别是那些心烦意乱的时候，踢场球呢特别的治愈，能够缓解掉大半的压力。作者也说，压力管理的关键就是精力管理，让自己时刻保持充沛的精力和体力，有助于我们保持理性的思考，创造更好的业绩表现。那些不喜欢体育锻炼的人可以尝试一下瑜伽呀和冥想啊，或者习惯性的跟朋友小聚，只要少喝点酒就好，偶尔打打游戏，其实放松放松也没什么不好。这些呢能够让身心愉悦的事情都可以帮助我们保持心态平和啊。那么心态平衡之后才有能量，可以跳出自己的思维模式去观察自己当下的行为，所以思维上的分身也需要能量的支持。
所以一定要把精力保持住。这就是本书的全部内容了。这本书呢，把投资和交易中的心理问题都帮我们梳理了一遍，也给出了我们一些破解之法。还是那句话，成功的投资其实并不困难，但是需要我们有一整套的方式方法去应对，不断的去做那些大概率的事情。成功的投资 50% 靠的是心态， 30% 靠的是技能， 20% 呢靠的是知识。我们需要反复的进行刻意练习，才能把那些知识上升为技能。而想要把技能再上升为心态，就需要一个大的智慧才行啊！需要我们能够跳出自己，去审视自己的行为和能力。成功的投资都是反人性的，会让自己很不舒服，而这种不舒服需要我们通过理性才能够执行正确的交易策略。所以千万别被你的情绪所误导，情绪是我们成功路上最大的一块绊脚石。另外呢，要控制住情绪，就得让情绪在可控的范围之内啊！你不能总是让你自己的人品爆发，别去考验我们的人性，因为人性从来都经不起考验。当你感到焦虑的时候，一定要把仓位降到你能够承受的范围之内，否则超出自己的控制范围，那么风险一来，再说什么也没有用了。绝大部分投资者啊，那么都只是考虑到了吃肉，但从来不考虑挨打，所以对于亏损是没有任何准备的。市场只要稍一波动，就完全超出了他的预期，也超出了他的承受能力，最终就会慌得一逼，然后在底部草草割肉离场啊，最终是损失惨重。亏损之后呢，又骂骂咧咧，不去总结，没有提高，一次又一次的被市场所收割，反而只是说自己运气不好。但其实啊，与运气无关，是因为你的投资心理早就注定了你这种亏损的结局。所以希望这本书之后啊，大家好好识别一下自己的情绪，调整一下自己的心态，有则改之，无则加勉，把困难多考虑一些，提升我们的心境的同时，其实呢，你的回报也会得到逐渐的提升。明天我们开始新的学习，咱们明天再见。